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巨皮说房。今天要带大家看的物件呢，是在一个大东市的位置哦。它不是在大阪市内，但是离大阪市呢是非常非常的近。这个车站的位置呢，是叫一个叫野崎车站的地方，那走路9分钟。会想要介绍这个物件呢，主要是因为有的人他可能预算没有那么高，可是想要买一个是否可以就是马上入住的房子。其实我认为现在这个房子它算是可以马上入住马上去使用的房子，只是当然还是会有一些缺点啦，因为毕竟它的价位就在那边，那会影响价位的有时候就是距离嘛，比如说你的地点好不好，那你这个房子的屋况怎么样，还有屋龄等等的这些因素呢，去影响这个价格。那还有一个就是可不可以再建，那这个房子其实它是可以再建的哦。所以其实怎么说呢，它会这么便宜是有它的原因的。但是我觉得如果你今天是要拿来自住，其实这不妨是一个好的选择哦。因为从这里到梅田其实可以说是直达，它是可以到一个叫做北新地车站的一个地方，那这个车站其实跟梅田是连在一起的，是可以走路就直接到梅田的一个地方。所以我个人认为说，如果说你是在日本工作或者是在日本读书，那你的地点可能是在梅田那边上班或者是就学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地段其实还算 OK， 就是你可以把它当成是哦，我在这边可能读大学读4年，那我在这里买一个这样的房子哦，住在这里面，那等到之后离开日本啊，或者是说你之后想要换更好的房子，我觉得你住在这里的话呢，是一个比较好存钱哦，不会有房租的一个负担，然后之后呢你还可以把这房子卖掉，我觉得都是一个蛮好的选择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物件吧。 OK，到了现场啦，这个物件外观看起来是非常的不错啦，因为它其实也没有很多年哦，是1997年的房子，到现在其实也还不到30年哦。首先停车位这边呢，它有一个小空间，这个空间是可以让我们放一些杂物的，那比如说你车子啊，有一些用品哦，吊杆啊，或者是你的高尔夫球杆都可以放在这边。那我们进去看一下，打开门之后，一进去之后第一个就是鞋柜。那它一楼因为给车库用了嘛，所以一楼其实没什么东西哦，那就是鞋柜然后跟卫浴设备这样子。好，我们打开这个鞋柜给大家看一下，打开来之后其实里面都还蛮干净的哦，并没有说特别的脏乱，或者是还放着一些前屋主的东西哦，其实是整理的还算蛮干净的。好，我们穿拖鞋走进来之后，它楼梯下面这里有一个置物空间，那日本人在做这种收纳空间上面是做得非常的好，因为本身日本的房子就没有很大哦，所以它会在任何地方呢都设置这种置物空间。那其实大小我觉得都还蛮好的哦，可以放一些拖鞋啊摆设在里面，那有客人来的时候就在里面拿出来给客人穿这样子。有没有，这目前看到这里是觉得这整个屋况都还是算蛮不错的啦，连这个壁纸其实我也觉得很 OK 哦，没有很大的那种使用感哦。有的房子啊，像这种经过二几年了，你看起来就是哦，它真的是使用程度是真的蛮有的。那这一间的话，我就觉得还 OK 哦，因为可能屋主呢他是有做保养的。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水区，水区这边的话呢，我们这个洗面台看起来也是都还蛮 OK 的。这个直接使用我是觉得完全没有问题啊，而且根本就不用换哦，直接用就可以了。那这里的壁纸我觉得也都非常的好。那其实地板啊，这样子拍起来效果可能感觉好像没有很脏，可是其实到现场的时候啊，你还是会觉得它有使用过的痕迹啊哦，不是说真的特别脏，但是有使用的痕迹。那这个要不要换，我觉得就是见仁见智哦，其实可以自己去把它清一清这样子。
然后旁边也是都有那个水龙头哦，它是室内的洗衣机哦，在这边室内洗衣机放置处，然后上面是插座，然后下面水龙头，但是它下面就没有放那个托盘的哦。现在一般新的都会放洗衣机放置处的那个托盘，那这边就没有。好，我们去外面看一下好了，外面是防火巷。那这条防火巷基本上就是放一些室内机哦，啊，室外机啊，讲错，欸，放室外机，然后跟一些热水器，哦，大部分就是放这两个东西。那其实都还是算可以通的哦。如果说失火什么，其实它这里都还可以直接通到巷外，我是觉得还 OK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是看一下这个浴缸，哦，浴缸其实也是蛮大的，而且它蛮新的哦。我这样子看起来，我是觉得都可以直接做使用啦。你说是不是新的？当然不是新的，它有使用过痕迹，但是完全可以直接做使用，你也不需要再更换。欸，其实我真的有吓到啦，因为200万台币可以买到这样的房子，我是觉得蛮 OK 的哦，完全都可以直接做使用哦，一楼没有问题，一楼打勾勾。好，再给大家多看几眼哦，好，直接现场下单绝对没问题哦。这一间的话，如果再晚一点下单，我相信是会没有的哦，应该蛮快就没有的。像这种物件，我是觉得一个月内哦，一定会卖掉，一定会卖掉。以一个1997年的房子来讲，有附车位，再加上它到车站只要9分钟，那价格差不多是在200万台币上下这样子的物件哦。在大阪来讲还是算偏少，那当然它已经不是在大阪市了啦。好，那这间厕所也都是很干净，没什么问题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实铁的这个厨房空间。厨房空间其实看起来还 OK 哦，那当然是有使用的痕迹啦哦，毕竟也是20几年的房子。那我觉得以20几年的房子来讲，这样是非常正常的。哦，就是有使用过的痕迹，那壁纸就看大家要不要去做更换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系统式厨房，它是3口瓦斯炉，再加一个烤鱼的烤箱。然后这边系统式厨房这边都还蛮多置物空间的。琉璃台部分的设计也是设计的比较宽敞，那还有一个备料区哦，还蛮不错的。备料区空间其实也是还蛮大的，而且也有对外窗。这些置物空间其实说实在的，它是有使用痕迹的，但是我觉得以一个200万台币57万港币哦，这样的一个价格买到这样的房子，其实我觉得这很正常啦，有使用痕迹这当然很正常。那我觉得这个还算是可以处理的，就是我们自己去把它清哦，清干净，或者是如果真的要换新的也 OK。上面的部分倒是弄得还蛮干净的，比较少在使用的样子哦。上面其实看起来真的是比较干净，这个价格能买到这样子的状态哦，我是觉得实属不易啊。其实真的是还蛮干净的哦，上面的柜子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抽油烟机，抽油烟机我觉得也是保持得蛮干净的。哦，就是当然有使用痕迹，可是至少把那些油渍哦，都把它清得蛮干净的。那像旁边这个吸力控这个地方哦，当然就是有一些油渍，那这些要清也都还蛮好清的啦，用漂白水把它清一清，或者是如果真的是看不惯哦，直接换一个新的，我觉得也是不妨也是一个选择啦。这边是一个热水器的开关。那如果要用热水的话，就是把这个开关打开，那就会有热水。那基本上开了之后也很少会把它关起来。这是萤幕显示器的门铃哦 ，Panasonic 的。再来，终于要讲到我们的房间了。那接下来这间呢是六铁的和室，和室一般可以当作是客厅来做使用啦。有亲朋好友来拜访的时候，也可以把它当作是接待客人的地方，这样子，我觉得是还蛮不错的一个空间。然后这上面都是有一些置物空间，那下面这里也是哦。
这个门可能已经不好推拉了，所以他暂时就先把它拿下来。如果要住的时候呢，我是觉得这个门可以再请一些公务店的人，或者是自己稍微把它处理一下。和室这边有一个小阳台，那阳台其实看出去哦，其实光线我是觉得都还蛮充足的。那门口外面这边是一个双向道的一个巷弄，这边的巷弄每一条都还蛮整齐的，就是四四方方的这种巷弄。那走到大马路大概是要走四分钟的距离，走到大马路直接就会是像台湾的灿坤的一个电器城，就在大马路旁边，所以我们这个走到大马路直接就有那个电器城那边可以去逛。周边吃的东西其实也不少，像是咖喱饭啊，或者是拉面店啊，其实走到那个大马路那边其实都是有的。好，阳台大致上就是这个样子，那上面是可以吊挂衣服。接下来我们前往二楼去看一下。那刚刚没有提到，这是和室，是六铁。那所以和室它有一个坏处，就是榻榻米比较不好保养。那不容易保养的话呢，就看大家愿不愿意去换那个榻榻米哦。其实不愿意也是可以继续用啦，只是说，如果说你有足够的预算，那当然是换新的会比较好一点。那我是都直接在上面铺地毯啦，因为这样也不用去换它，然后地毯也是买新的，这样子也是很方便。好，那现在来到了三楼的位置。三楼的感觉像是一间主卧再加一间给小孩子的房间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间比较小的，是 5.4 铁的洋室。那 5.4 铁的洋室这间呢，是有一个小阳台，那整体空间感跟光线我是觉得都还蛮满意的。然后这边也是有个收纳空间，这个收纳空间是有做一个小夹层的在上面这个部分，那下面这边呢是属于比较适合吊挂衣物，上面就比较适合放一些杂物这样子。那下面还可以放行李箱哦，都还蛮适合的，蛮实用的一个置物空间。这边的地板我是感觉还蛮 OK 的，应该是不需要做什么整理，除非你真的是很有洁癖，那要换新的也可以。好，我们看一下阳台外面。因为我们现在是位在三楼，其实我觉得三楼的采光跟二楼还是有点差哦。三楼其实还是真的是好一点。来看一下整个阳台的整体哦，地板我是觉得都还蛮 OK 的啊。那排水哦也都有在排水，也目前是也都没有什么积水啊。对面是属于联动住宅啊，我们这边其实以前也是联动住宅，然后后来有做拆迁，那拆了之后做改建。其实我们以前跟对面是一模一样的，然后看出去，我们现在是在三楼的位置，基本上是这附近的制高点了啦，可以这么说，没什么遮蔽物。那我们隔壁栋这一栋它是还没有做改建，所以说某种程度上，我们跟隔壁这栋其实现在还是算连在一起的哦。因为当时我们在重建的时候呢，为了不要去影响别人的房子的结构，所以我们在这个墙面这边都有做一些补墙，那导致我们现在这一面呢，其实还是跟对方某种程度上是有连在一起的。那如果对方要改建的话呢，这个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了。好，我们去下一间。那这里有一个洞哦，这个洞其实可以去百元店有买那种专门去补这个墙的，那百元店有卖。那补了之后呢，它其实如果最好的话再补土上去啦，补土会是最好的。那补完土之后再上壁纸，这个就看个人啦，因为你也可以去请公务店直接帮你弄比较快。那这边这一间的话呢，就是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瑕疵了。我们先来看这个整体，其实整体都还蛮 OK 的啦。像你说壁纸有要重贴吗？也不用。地板呢，我觉得也不需要。那整体上来讲，我觉得都还不错哦。就是刚刚我们现在看到有没有右手边那边，稍后再跟大家说明一下哦。像这里这边的话呢，就是它的
等于是它里面的石膏板哦，已经哦完全脱落了。那这个就是要去请那个公务店再把这边做补强哦。主要的缺失，我觉得就是这个部分。那你说好不好处理？我是觉得其实没有不好处理啊，这个应该还是蛮好处理的，只是花钱的问题。而且主要它并不是跟邻居的那种外墙哦，它是属于内墙。那这个内墙我倒是觉得处理上又比你外面，因为你外面的话你就会怕有漏水的问题嘛，可是你这是里面的墙哦，所以我倒觉得这算是小事。那以这个200万台币去买这个房子再去做这个整修，我是觉得其实还蛮合理的啊，我个人认为啊，你甚至不整修，老实讲直接住也是没有问题的。这边是一个小的置物空间，打开来看一下，里面其实真的也是还算蛮干净的。OK， 这个给过。好啦，那这间整个房子大致上就是这个情况。这个车站叫做野崎车站哦，其实大家可能对这车站比较没那么熟悉啦。那这个车站如果要去梅田的话，你就到那个北新地车站哦。其实北新地车站就等于是梅田嘛，因为走路的距离就可以到了。北新地跟梅田的地下街是连在一起的哦，等于就是一个梅田商圈的那个地下街。那还有就是说，这边其实你要去那个大阪城公园啊，也都是直达哦。我手指的是哪里？就是我刚刚有介绍大家那个电器行，电器行就是从家里这边就看得到电器行了，其实距离真的是算非常近。那家里附近也是有一间超市哦，在这边，这边是走路六分钟的距离可以到这间超市。超市里面其实不只是超市，它里面还有百元店。这样子其实在买东西上面呢，你的选择就是算蛮多的，至少在一般的生活必需品上，我认为是没有问题。那当然这边你要去跟大城市比，我觉得是比不上。那一般的生活的话，我觉得这里是很 OK 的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这是观光客最爱的新斋桥，很多的店家都不敌疫情而纷纷的歇业哦。像是右手边这间 Lux 是在日本很大的免税店，但是也没办法，因为没有观光客，而且这个疫情实在是太久了，那只好歇业。前面右手边则是有新的店面在装修哦，所以现在整个变成是大洗牌的状态。期待疫情早日结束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安蛋，リベ、シャーリーちゃん、最後まで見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。グッドボタンも押してね。チャンネル登録よろしくね。他の動画を見てね。バイバイ。